朋友，你晓得《警察荣誉》吗？38集已完结的现实题材电视剧，拍着八里河派出所的鸡毛蒜皮，讲着基层警员的真实故事。如果你苦情情爱爱的电视剧久矣，别犹豫，看《警察荣誉》。太臭了，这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带来这剧帮你排雷的小黑，我是哈妹。对不起，因为这部剧真的太好看了，我们情难自禁又出了一期视频。它的好看不靠营销，靠本事。国产剧当中，大多现实题材的职场剧啊，都是皮皮恋爱剧，导致我现在看到真实恋的宣传词语哇，都有点逆反了。但是那部剧不一样哈，它是真的真实，真实到我认识的警察朋友下班后都不愿意追，因为里面的案子大多都是他们在上班的时候会遇见的，看的会让他们觉得自己还在工作。即便不是警察，剧里的案件小到电动车失窃，邻里之间的矛盾，大到嫖娼强奸、聚众赌博、洗脚按摩、高端会所、网络诈骗、杀猪盘，哎，是不是都是平时你在社会新闻头会看到的内容啊？是，就对了。在采访中，编剧赵东林提到，剧中大大小小几十个案件，除了全剧最后的连环杀人案，基于艺术创作，其余啊，每一件都来源于真实的民警日常。你莫看到真实两个字就发怵哈，那部剧的基调啊，不是一直那种当当当当到底的，它的中间啊会有些让你捧腹大笑的喜剧名场面。我印象最深的是建军姐夫因为嫖娼啊被抓进派出所，怕家里人知道，让建军帮他撒谎。你能不能抽空给你姐打个电话，就说我们公司有一人在索马里被海盗给抓了，我去谈判去救人，暂时就不回家了。不，我当时还说这都可以，然后他去索马里了。哪儿？他一个员工被绑架了，他去索马里解救员工。哇，果然是不行的。我印象最深的还是杨树找他师傅拉去会所当卧底的那段。小哥不错啊，这身材这脸蛋儿，我们老板一定喜欢的。谁是你小哥哥？我是警察，叫我杨警官，知道吗？杨警官，请逮捕我。哎呦，那句话一出来，那真的是活灵活现。听那个角色的演员讲哈，那句话还是他临时发挥的哟。是这样的，这句话确实，剧本其实是没有的，然后是我突然这个灵机一动想出来的。喵啊！不过你别说哈，杨素待不下去的环境，这李大为待着刚刚好。不会堕落的那么快啊！说到李大为哈，我觉得那部剧不需要降压药的一个原因，就是因为他身上的笑点真的着实有点多了。在八里河派出所杀猪盘案件中，他发挥出了惊人的诈骗手段，连领导们都不由自主地说：“你小子以后要走正道。”那部剧很好的掌握了剧情节奏，叙事煽情，幽默此起彼伏，一点都不会让人感觉到无聊和疲惫。看剧的我们呢，跟着剧情不由自主地被剧中的人牵动着喜怒哀乐。就像有一集标题里写的人人有本难念的经，那部剧虽主要讲派出所的工作，但是里面的人物都不仅仅是警员，他们是儿女，是父母，是妻子丈夫，还是自己。他们从家庭背景到自身性格，再到工作状态，逻辑自洽，都让看剧的我们相信他们是有血有肉的社会人。就连对剧情生气的时候，我们喊的都是李大为、曹建军、妹子。这不是人名啊。那部剧给我印象最深的是所长跟曹建军。上期节目我们也说了，所长就像一棵大树，给派出所的民警们遮风挡雨。看完剧我发现那部剧真的都是在虐所长。对，他操心实习警员们的成长，操心老警察们的工作，都是没有时间操心个人。腰痛的老毛病一直不好，到了大结局都还在带病坚持。挚友去世了呀，他也只能请两天假，请假之后手里乱麻了。但也不是没他不行，所里的每个警察都努力地做好手上的事情，只是说他是大家伙的主心骨，有他在会更好。他虽然表面像是刘爷爷，批评人的时候很严厉，但是私底下呀会耐心地询问事情的原因，努力地
的周全每个人的自尊心和未来。在所有人都以为妻子是因为家里的事情想要离职的时候，只有所长注意到妻子得了抑郁症。他一直放心不下的呀，就是曹建军那个总是冲在前头的笑呵呵的警察。所长一直在点曹建军，就怕他出问题，但是曹建军就是 get 不到啊。从立功到酒驾也就是一夕之间，出狱后他始终忘不了警察这个职业，没办法接受自己永远也做不了警察，即使只是偶尔参与帮忙破案他也很满足。但是所长晓得扔得下去是不行的，在所有人都不拒绝曹建军帮忙的时候，只有所长在一次又一次的劝曹建军断了当警察的念想，回归家庭，就是怕他有一天会出事。曹建军没有听，在协助警察抓捕时帮李大伟挡了枪子，气死了。那个周所长，你要是早些说丢枪的事情，可能曹建军他也不得死。但是生活中就是这样，有无私奉献的人，同样也有自私的人，事情发生了也没办法倒退。比起永远做不了警察，一直背着遗憾跟悔恨过一辈子，成为一个英雄，让自己的孩子为自己骄傲，对于曹建军来说是个好结局了。但是对于曹建军的家人朋友和同事来说，就有点难以接受了。你为什么不听话？说得好，说得好。你为什么不听话？以这个为结局，我真的有点心情复杂，意犹未尽。哦，你还想看第二季？对呀，但是我觉得一季就够了。看到师傅们都解开心结，看到四位见习警察从面对鸡毛蒜皮的警事皱起眉头，成长为以平常心对待每一个警情的正式警员，都可以了。也是哈，之后的剧组可以再拍点其他的职场剧，比如消防员那个样，让我们看一下那种不装逼的消防员们的真实生活。哎呦，有点小期待哟。哎，你快点做个梦，跟导演和编剧聊一下嘛。总的来说呀，《警察荣誉》是一部真实但比真实更美好的电视剧，是一部剧情在线、演技在线、节奏也在线的电视剧，是一部让我们看到如果用心，国产剧是能拍出好剧的电视剧。《警察荣誉》让大家明白了警察的不容易，明白法律红线不可碰，明白了生活中比起对错更重要的是家人和快乐，给大家的生活带来启发。谢谢导演跟编剧用心磨出来这么好的本子，谢谢里面的每个演员每天按时出警，即便偶尔是做背景板也很用心，还谢谢剧中的每个角色陪伴我们度过最充实的日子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去看《警察荣誉》哦。哦，看完《警察荣誉》有些许空虚，看其他剧都提不起兴趣，如果有类似好剧可以推荐给我们哟。喜欢我们记得关注我们，还有长按下面的小手手，听说一键三连会好运爆棚啊。我是带着剧剧帮你排了个小黑，我是哈妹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。